多一点往前，往前多一点，不要看地上，看前面的路，啊，笑一点。然后要快一点，你的重心往前多一点，多快，有没有？哎，有，有加速了，有没有？慢一点，右脚靠过来，右脚膝盖靠过来，对，不要两只脚夹，一只脚靠着就好。啊，没有转弯的时候就不用靠，就放轻松站好。啊，像那个路不平的地方一样，膝盖微弯就过去了，微弯会把那个震动吸掉。下车要从后面。